理财分半钟，财路自然通。理财分半钟，林修荣。过去二十年，我透过电子邮件和电台电视的节目，有机会接触到很多不同年纪和背景的人士，其中包括长者，他们多数一生勤奋工作，收入即使不是那么高，但是知悭识俭，加上谨慎理财和投资，现在手上都有些产业，他们希望的就是怎样百年归老之后，让子孙可以顺利继承这些资产。这些老人家不单只懂得理财，亦都懂得预先做好准备功夫，免得辛苦积蓄下来的产业将来要抽税啊，或者是要后人花律师费。更加重要的是他将他自己的意愿清楚地写下来，特别是有心做些慈善或者宗教捐献的，更加预先要将指示写下来，起码有一份遗嘱。但是拥有房地产的呢，就更应该找律师做妥生前信托文件，再加上其他附带的文件，包括预先医疗指示书和财务授权书。但是亦都有些老人家思想比较保守，对死亡有忌讳和恐惧，不愿意提到遗产策划，子女亦都不敢在他们面前多讲。这些长者的子女会问，我怎样能够跟长辈商量这个敏感的问题呢？他们心中的焦急呢是有理由的，因为即使老人家仍然在这里，万一到时神志不清，就会失去了规划遗产的权力了。我是林修荣，下次再在理财分半钟见面吧。